Xīnqíng means mood and is a really good word to know. 你的心情怎么样？你的心情怎么样？你每天运动吗？看心情。你每天运动吗？看心情。我刚把钱包丢了，所以心情不好。我刚把钱包丢了，所以心情不好。看看可爱的小狗，心情会更好。看看可爱的小狗，心情会更好。